好的话可以拍拍手一下啊。有拍到哎，来台中人来个拍的，再一次再拍拍手好不好？耶！台中人力挺台中人呐、啊，是是是。所以我觉得对于这个，其实明年即将起跑的花博，你们觉得充满了期待？有，因为这一次是难得说能够台中举办一个这么大型的国际性的活动，而且对我们来说，我出去就是很骄傲，因为像有风啊，董事长他们去美国、去东南亚回来，我们也是刚从日本回来，跟苏朗波苏丁，那那是拢把咱的印当中带去国外这样子。所以说，接下来这一年呢，就是希望说大家能够多多改变这个宣传，让改掉我们这些后收窄。以前咱较早进前拢我拢得起步较济啊，这边这个花博吼，咱甲咱个诶，大家家红玩家，我感觉讲整个大台中其实有很多不为人知的秘境，其实可以透过这个时候来台中好好走一走。来探访一下一些不为人知的美景，是是是，景点，对，私房景点可以开发一下，对对。所以呢，刚刚提到过，你们平常这些呢乐团都是代表台湾出国比赛啦，是是。但是呢，利用这个一年倒数365呢，可以呢多多的宣传台中的美好，让更多人在明年可以一起来加入我们这个台中世界花卉博览会的行列。对，而且人越多哦，咱台中哦，咱先立马上会走。丢丢丢，对对对。所以呢，哎，好像大家都准备好了，是不是？Okay. 台客电力公司要发电哦，是的，欢迎场上的台客电力公司，谢谢。好，那我们先热身一下啊，因为我看今天风还蛮大的，大家动一下可以吧？对啊，大家今天衣服好像穿比较多。今天力宝这边我们就把它 party 自己动一动，玩一玩哦。对啊，在难得台中的户外这样有一个。对，好吧，来后边的朋友，咱等下，我唱两条歌，让大家欢喜，大家一起动就好。享受一下这个 party。至于第一排的，我刚刚下午就看到他了，对不对？那个，对对，我们就不要再说。中午就看到他，对那个我们橘色帽子，我们就忽略你们三个啊！我知道你们心有所属。好，第一首歌带欢乐一点的 DJ 大卫送给大家，小屁孩笑这么大声是怎么回事 ？Come on。铁大哥，我们外面的音响推大声。
家的。你不要告诉我们没有去过夜店啊，有去过吗？有去过拍拍手，让我知道一下。那就应该要会玩，好不好？第一步，先从膝盖开始动，好不好？抓一下节拍，不要让别人笑我们不会玩 party 哦。来。感谢他们这个热情无私的奔放，给大家非常非常有劲儿的感觉。接下来。